坐在这干嘛？出去玩？ 佩佩，你到休息这么久了，是不是应该劳逸结合？劳逸结合？一会儿去训练吧。不不不不，今天我看外面天特别好，我们要不然出去逛逛街，买买好吃的，巧克力豆、彩虹糖、棒棒糖、口香糖。算了，反正我也管不了你。不然，我们去放风筝吧。佩佩。我觉得我们要分开一段时间。什么意思？就是字面意思。分开，可以啊，分开多久？走。 走吧，分开多久？一分钟，1星期，1个月，分开多久？走，回去吧。 我回哪儿去啊？滚！ 腰抬高一点，腰是力量的源泉。我这不是想的是，我不想留点咱们两个人一起的回忆吗？至于吗？我就想跟你多待一会儿。我就跟我说分开，你有病吧？ 小事就赶我出门，小气鬼！我不就是想跟你多待一会儿吗？ 把心思放在这儿不就好了吗？
飘飘，早啊。早。我这有早餐，要不要一起吃？不用了，谢谢。来这么早，应该没有吃早饭吧？空腹练功的话会伤身体的，况且你还要去参加武道大会呢。是跟魏叔吵架了吗？早啊。我准备和魏师兄先分开一段时间。啊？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跟魏师兄分开一段时间呀？这可能得问魏师兄吧，是他做的决定。算了，我们一定要得到全国武道大会的冠军。我换个地方训练，你们继续加油。飘飘跟打了鸡血一样，没问题吧？这马上就全国武道大会了，我们不能出什么岔子呀！我去问问魏师兄。哎，等等等等，你干嘛去？最少没个把门的，让海棠去吧。那我现在就去。陈明，你还没吃早饭吧？进来吧。原来你在喝茶，看了我来的正是时候。你今天来是来问我跟飘飘的事吧？果然什么都瞒不过你。我想请你帮个忙。说吧。我希望你可以陪在他的身边监督他练习。这不应该是你做的事吗？怎么，你们还真打算暂时分开啊？嗯。为什么？王兆天这个人诡计多端，他为了比赛什么事都做得出来，我担心在赛前他会对风爷爷动手，这样就必然会影响到飘飘。我不允许飘飘在任何情况下受到任何影响。这件事情确实不能让飘飘知道。我以师父的身份陪在他身边这么久，见证了他一个又一个的台阶，但我知道他还可以变得更强，只是这个新的阶段必须要摆脱对我的依赖，靠自己的努力达到新的高度。原来你做的一切都是为了飘飘，就连暂时分开也是。那你一个人？你放心，你只需要陪飘飘和大家训练就好，保护好自己，保护好大家，其他的就交给我吧。好吧，既然都开口了，我照做就是。我会给你一份详细的训练计划，接下来就要看他自己的造化了。手艺见长。
迟到了，我就是一个人形的拖布。这怎么这么难念啊？飘飘，嗯，我觉得我们要分开一段时间。什么意思啊？滚！滚！飘飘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学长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是这样的，从今天开始，我来替魏叔督促你的训练。对了，这个茶对你练功有好处。是他叫你来吧？嗯。不管你信不信，魏楚都是这个世界上最希望你好，也是最关心你的人。行了，别说了，我们开始练吧。那好，我们先开始。你的招式呢，现在很纯熟，但是变招有点过于僵硬。我们先从拆招的灵活性练起。好。欢迎大家来到全国武道大会的比赛现场。全国武道大会是太极界与其他民间武术团体的交流比赛。第一轮淘汰赛究竟哪些选手会给我们带来惊喜呢？首先上场的是太极系白海洋对战金刚派川人，不知道这场强强对决谁才能脱颖而出呢？海洋加油！加油！师兄加油！嗨！恭喜太极系白海洋打败金刚派传人，真是一场精彩的对决。接下来，太极系笑笑对战水灵派，没有问题的，一定能行的。太厉害了，小小选手为太极系再下一城。接下来由太极系杨宁雪对战归元派二师兄。惊喜，杨宁雪击败归元派二师兄，让我们一起
起期待之后的比赛。下一场就到飘飘了。之前让大家担心了，抱歉。现在你们可以放心，我既然选择了这条路，我就一定会走到底，破除门第之见，获得武道大会冠军。飘飘，要是实在打不下来呢，也没关系，没有人会怪你。打赢这场比赛，我不是为了魏楚，也不是为了别人，我是为了向大家证明，不管你是不是名门出身，只要你努力，一定就可以。我先去准备了。加油。加油。有什么心事吗？没有啊。你一定是在担心魏楚还有飘飘的事儿吧？猜对了呗。你说这好端端的，两个人怎么就必须得分开一段时间呢？看来男人的心思也就……哎，我的心可是宽着的，不信你摸摸。好好，你最宽，你最好。好想一直和你这样做下去啊。你知道吗，其实一开始我真没觉得我会喜欢你。我还是以为你因为我的魅力才喜欢我的。没想到是计划好的。我才亏呢，我计划没达成，我还搭上自己。是我傻才好吧，一下就给你骗到了。傻点好，傻点不好吗？你不傻我还看不上你呢。你才傻呢。不是，又迎来了新一日的比赛。今天的比赛首先是太极系风飘飘对战浮屠派阿峰，太极系能否缔造不败神话，请大家拭目以待。天哪，一招制敌，高手啊，简直不可思议！恭喜太极系风飘飘战胜浮屠派选手。魏楚教的真不错。太极系四连胜。八极门王兆天对战金刚派最强高手阿福，没想到在初赛就能看到如此强强对决，又是一招制敌。你们这些各大门派的高手都败在我手里。看来这全国武道大会的冠军，我势在必得。今天的比赛到此结束，让我们期待下一次的比赛。一个月的赛程近半，太极系五人竟然全部都进入了前二十，八极门四人也不甘示弱，惊喜连连。让我们期待之后二十进十的比赛。这样，这招式。怎么了？我有个事儿想跟你商量。说吧。最近谭林在学校已经销声匿迹了，八旗门也一直都是王兆天在发声。我怀疑很大可能性谭林已经被王兆天给……你的意思是谭林可能被杀了？那倒没有，他就是很可能已经被拘禁了。我就是在想，我要不要去救他呢？虽然呢，我不知道你们过去的恩怨，但以前你们毕竟是一家人，
我站在太极系的角度上不该说这样的话，但你们都是为了八旗门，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儿。我相信将来你们可以和解，这样也可以消除八旗和太极之间的恩怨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们现在有共同的敌人，如果谭林是被王兆天囚禁的话，那他或许可以成为我们扳倒王兆天的重要人证。如果我猜的没错，那很可能我知道他被囚禁在哪儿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缺的就只是一个王兆天不在的时机。不如找魏楚想想办法。你对这套拳法有了解吗？比较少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全国武道大会的比赛现场。经过数日的比赛，参赛者已经为数不多，但太极系和八旗门无疑是本次比赛中的绝对亮点。而今天就要上演一出火星撞地球般的精彩对决。八旗门选手杰克对战太极系陈斌，陈斌加油！恭喜刘钦为归元派拿下一城，敬请期待之后的比赛。大家真的抱歉辜负了你们的期待。陈冰，你别说了，大家都知道你尽力了。是啊，刚才在场上什么样大家都已经看清楚了，八旗门这帮人真的是下手不择手段。宁雪，你也别自责了，
我没有人怪你，但是我怪我自己，都怪我自己没控制好心绪，要不然就不会发生这种事儿。别这么说啊，林雪，刘青，他是公然的归元派最有希望的人，即使我和他对战，也难说胜负。我，笑笑，海洋，会带着大家那一份继续努力。那接下来就交给大家了。经过连续三日的比赛，十位选手进入了四分之一决赛，太极旗风飘飘、白海洋、笑笑、八旗门王兆天都成功晋级。然而金刚派和崆峒派的两位选手因伤势过重选择退赛，所以今天的比赛将变为八进四。不知道太极旗今天是否能够重振雄风。由太极旗的选手白海洋对战归元派刘青的比赛已将开始。你说这场海洋的胜算大吗？难，上一届武道大会的时候魏楚不在，我们就是败在他的手上。今天的比赛是决定半决赛名额的关键赛程，归元派刘青会让太极旗白海洋称心吗？刘青竟然主动发起进攻，太遗憾了，恭喜归元派刘青获胜。海洋，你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归元派刘青成功晋级半决赛。果然我还是输了，对不起大家，没能和你们一起战斗到最后。接下来就靠你们了，你们要加油啊！你已经尽力了。下面太极旗队长风飘飘对战八旗门杰克的比赛马上开始，八旗门队长王兆天已成功晋级，半决赛还剩下两个名额，杰克能否为八旗门拿下一个名额呢？对战的是队长风飘飘，还真不好说呀。杰克的比赛已经到了白热化阶段，他们究竟谁才能笑到最后呢？魏楚教的真不错。恭喜风飘飘战胜八旗门选手杰克，风飘飘顺利晋级半决赛。这是今天最王兆天，快放我出去！放你出去有什么用？这里才是你最该待的地方。
混蛋！其实我这次来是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马上就能成为全国武道大会的冠军了。想必你爷爷在天之灵听到这个消息，应该也会很开心吧？你根本就不是为了霸气门。我现在背后的势力就是东南亚的黑帮，不知道比霸气门强了多少。你觉得我还会在乎一个小小的门主之位吗？黑帮、霸气门、武道大会都不过是我的棋子吧？谭琳娜，武术最大的魅力就是有输有赢，有了输赢，它才有赌博。一旦我做成了，我就是地下黑拳界的教父。你真的是疯了！哼，你在我心里还是个小王，对我来说是易如反掌。很快，我就能把封闭星跑来陪你。到那个时候，封闭星在我手里，风飘飘绝对会主动退赛的。其他四个人我根本不在乎。这边看一下，我赵天，你真的卑鄙！卑鄙？卑鄙？我应该向你学习的吧？封闭星，你为了一个小小的门主之位，竟然连自己的表妹都算计，你跟我讲卑鄙？哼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假的！鄙人来了。快动！快动了！算了啦！不要打呀！快动了！带人！走！谢谢你们呐，冯老先生，您太客气了。对了，海洋，你是怎么知道霸气门要来抓风爷爷？是啊，幸好提前我们打了电话，这样风爷爷也就没有危险了。不是我，这都是魏楚的意思。魏师兄，这次武道大会的参赛者都很棘手，我得帮你们把场外的事情都处理好。你是说王兆天？嗯，以王兆天的性格，不可能什么都不做。难道他要对飘飘下手？以现在的情况，封病行是他最好的下手目标。还有谭林的事情。谭林的事情？不过幸亏魏师兄提前想到了。可是魏师兄人呢？他呀，嘴上说着不在乎，心里比谁都要惦记的。我知道你在里面，明天我就要跟王兆天打了，还是有点不安心。不过你放心，明天的比赛我一定会赢，因为这是我们的梦想。等我回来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武道大会的最终比赛日。今天将会进行三场比赛，两场半决赛和一场决赛。两场半决赛分别为太极系的风飘飘对战八旗门的王兆天，太极系的肖像对战归元派的刘青。归元派的刘青是我们赛场上的熟客，上届比赛击败过太极系，不知能否再创佳绩。怎么只有风飘飘一个人？肖像不是今天也比赛吗？对呀。拨打的电话无人接听，请稍后再拨。八旗门代表王兆天在比赛前夕才赶回国内，他在八旗掌中融入了泰拳的精髓，技术精湛，让人叹为观止。什么技法精湛？这个人阴险狠毒，
早年在东南亚打黑拳，卑鄙无耻还差不多。现在不是担心这个的时候了。太极系代表风飘飘和潇潇更是女中豪杰，前面几场比赛令人记忆深刻。哎，今天没有看到太极系选手亮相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都这个时候了，和归元派刘青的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，离开赛还有一分钟，如果太极系选手再不到场，便会自动判负，刘青和王兆天将直接晋级决赛。哎，太极系的风飘飘队长正在迎面走来，可是潇潇选手呢？如果潇潇再不到场，那就是自动放弃比赛，归元派刘青将直接晋级决赛。离开赛还有不到40秒，即将进入倒计时阶段。开赛还有10秒，现在看来，潇潇选手肯定是要迟到了。5、4、3、2、1，魏叔，来晚了。